是扭大秧歌的曲儿啊。来，挥挥手 ，Hello。星海广场啊，我们今天来溜达溜达，这2天就搁家待着了，出来走一走，啊，呼吸呼吸新鲜的空气，是不是？预备，我说开始的时候再动啊，预备，预备得往下低吗？不是，预备得低吗？不这样的吗？预备，来，3、2、1，开始！这创人啊！这啥玩意儿？这比赛吗？你俩这不是比赛呀？你俩这是友谊第一呗，比赛第2呗。这俩小人在这做多少年了？那这海鸥今天也旺啊！哎呀呀呀！我的妈呀！看看那边那个人呐！啊！这太有过年气息了。今天海鸥特别多，特别多哈！现在几月份啊？这是直播。直播，直啥播呀，大哥呀？没直播。酸溜溜的。行，这都是10岁往下的。咱就整10岁以上的，咱们整。今年周顺涛小时候来，不都做过这玩意儿吗？是吧？还照相的呢。嗯，那他刚说了。上这个。哎呀！那碰碰车，碰碰车了，看碰碰车的看。这个。玩过一回。啊？玩过一回。玩过一回啊？那体验一把呀，玩一把这个吧，刺激。我俩一起玩的。啊？我俩一起。啊。你可以往一边拧。啊，2座。跟咱们以前玩的一样。然后你再转。我说你现在搁这观看，看看哪个车是快速的，完一会儿你自己你就找那快速的。有的时候你花钱了，他没一个车搁那梗不动的，开的也不过瘾。就一个油门。对，完扒拉方向盘。就你一个人，你还不敢开呀？你自己一个车呀？你有啥不敢的？就一个油门，就一个油门，一个方向盘。上去了 ，Hello。呀，开走了呢。会玩啊！整挺猛啊！啊！哎呀！这俩家伙，你看俩。哎呀！撒下给他
夹击了，你看。人家也能开呀。哎呀，这手会摇下来，起了轱辘的，看这刷刷的，这玩意儿。这孩子不走了。啊，踩油门啊！这边这儿耶！哎呀！你说这一造一些行啊啊！整几下就整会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样？还挺爽。挺爽啊！哼，开的相当不错呢。咱往前看看去。啊，走。踩了呀。啊。然后沙子你再踩一下就好了。第一把开吗？以前正常都是你爸带你是吧？这把你第一把整的不错呀。你后来那个咋不动了？咋回事那是？不知道啊。然后后来脚松开之后再踩一下就好了。再踩一下就好了。啊。人家说带1.4米以下的，让我看，我说这个，他说啊这个，我说这个不行，这个。请您抓紧时间。你儿子害怕，他不行，我害怕。谁害怕？我儿子别摔丢了。你呀，坐一会儿，你上啊。我让你妈体验一下子。他也给我摔丢了。不是给你摔丢，你看你这，你那么大了，你还害怕呀？哇，那回爽了。这回我看他俩快不快，一会儿他俩上去就蒙圈了。我都害怕给我儿子颠掉了。没事儿啊。来吧，上来，伙伴们，把你手机、前面都备重复好了。这个同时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把栏杆做准备，准备一下。C6号的帅哇，哎妈，C 上课上课了。是不是那个小飞衣服的？是不是你说的刚才？戴上口罩，但我看不着底子呢，我不着事儿。我耳又不聋。过年好啊，大姐！哎呀，怎么了？你这事儿没有啊？啊，豆角不光软和，还得敲。来，小红包。走好了。这边有想加入朋友们加入游戏当中，随着音乐的节奏慢慢加快，准备对，准备一下。小本呢，别买了把皮了，没有用，跟我这没有把皮，全烂了。好，再来一次。好了，高原投币区，甩了宝贝们。调整一下。队长，硬不敲。我说这俩还挺稳的，没咋地儿，你说是吧？这咔咔的。你上坐一下。我可不行，我上去之后就是颠起来，你知道吗？用不好你试试。快，这把来快的吧？你看，好，再来一次。这把来快的吧啊！哎呦我去！上嘴的小心点啊，别给好了啊，嘴给脸上了。好，再来一次。哎呀妈呀！踢这个活动，粘上了。速度出不稳，都不稳呐。你咋样啊？我看你一点不一动不动，这家整的可稳呐，粘上了是吧？有人坐这行了啊？造一气。哎，这海鸥啊，上千只啊！这都不吃了。
这块是洗海澡的地方，这夏天玩绝了。哎，看啊，挖沟哪家强？先练习练习。挖好啊！哎呀，上来了，沙滩了。中间他俩小混沙子没下来，看看多好！这个时候正好是太阳落山的时候。要放花才对，就是这样。啊，这块挺好哈。有阳光。我给你看看大连顶级豪宅，这就是这个。啊，一套是1.5到2个小目标。别说啥，就是嘎嘎好，嘎嘎贵。嘎嘎好，嘎嘎贵。走，就是看看。啊？这个大石头是？啊。这个大什么？看了吗？照相呢。再看看，这个是新海湾大桥。